那个喜欢的色车啊。市民银行，如果家中有不用的售车礼、售车礼容器，都可以交给金融部收车，并且记得如实回收，以免碰到破裂。各为售车车。你好，您好。
会开始记得回收车回收，请小心避免车伤，台北困难保局关心你。